倭瓜大战僵尸即将上映，从零开始玩植物大战僵尸二。大家好，我是萌新超人啊，今天玩到摇滚年代的第十二关，这一关是建立防线，抵挡僵尸进攻。超人要把全场都种满倭瓜，倭瓜大战僵尸，小伙伴们，你们觉得是倭瓜获胜呢，还是僵尸可以获胜？好了，第一回合开始了，现在是倭瓜大战闪动僵尸，哪一行的倭瓜会率先出手呢？出现了，是第二行的倭瓜，接下来是第五行的倭瓜，然后是第三行的倭瓜，再到第一行和第四行，最前排的倭瓜砸光了，第二排的倭瓜也出动了。第一回合结束，第二回合马上又要开始了，又是一堆的闪动僵尸。这一次呢，只有中间三行有闪动僵尸。倭瓜先蹦了出去，把前面的铁桶僵尸给砸了，随后立马击败一个闪动僵尸。第二回合还没结束，第三回合就来了，贝斯手僵尸刚落地就被倭瓜砸扁了。哇，两个倭瓜踩了同一个朋克僵尸，太浪费了吧。超人发现虽然贝斯手僵尸被消灭了，但是他的音箱还在场上啊。这个音箱倭瓜没有办法把它踩扁吗？倭瓜起跳落地还真没办法踩扁音箱呢。音箱的前面还剩一个朋克僵尸在那里蹦蹦跳跳，没想到直接就被倭瓜给砸扁了。倭瓜瞪着大眼睛看着音箱，音箱也在对着倭瓜放音乐。小伙伴们，超人想到了一个词，这像不像是对牛弹琴呢？只不过牛换成了倭瓜。第四回合来了，又出现了好多的闪动僵尸。我的天哪，第四行怎么还有这么多倭瓜呀？你们看看，第三行就剩三个倭瓜了。每行僵尸的数量这么不平均的吗？我知道了，僵尸肯定是想集中攻破我一路的倭瓜。好聪明呐，僵尸还懂得集火目标啊。僵尸们慢慢的靠近了倭瓜，倭瓜开始进攻了，砸完一个再砸两个。不管你是闪动僵尸还是路障僵尸，通通一倭瓜砸扁。但是呢，这个摇滚铁桶僵尸砸一次不够，需要砸两次。小伙伴们，超人看到中间一行有好多的僵尸过来了，超人就剩三个倭瓜了，怎么办呢？哎，僵尸居然聚到一起去了，倭瓜起跳砸扁了两个，继续起跳又砸扁了两个，而且这个倭瓜居然还没有消失。贝斯手僵尸又来了，什么，第一行的音箱居然被砸扁了。哇，第三行这个倭瓜简直神了呀，他砸了多少下了还没有消失。超人发现最下面一行还有一个贝斯手僵尸对着倭瓜巴拉巴拉一直在弹，倭瓜说，你弹得太难听了，我踩。最后一个贝斯手僵尸也被消灭了，现在场上的倭瓜逐渐占据数量优势了。注意看第三行这个倭瓜，他又来了，踩了两脚摇滚铁桶僵尸，太厉害了，他居然还没有倒下。最后一脚踩扁三个僵尸，原地弹跳一下。哇，你今天就是 MVP 了，倭瓜中的王者，倭中王。有没有小伙伴数一下倭中王一共踩扁了多少个僵尸啊？超人宣布倭瓜大战僵尸，最后倭瓜大获全胜。